Hello，大家好，很高兴大家来到我们今天这一期影片哦。我们今天来跟大家聊一下 Search Console 里面所提到的这个网址检查工具要怎么做使用哦。那网址检查工具呢，是一个可以说是 Google Search Console 在以前的界面里面是比较难以理解的，就是所谓的这个 Fetch Google。那现在呢，它直接推出了一个叫做网址检查工具这样的服务。那用过以前版本的 Search Console 的人可能会比较有感触啦，就是有的人说这个好用，有的人说这个难用。Anyway， 我们今天来聊的事情是它究竟在这个界面里面到底提供了哪些重要的资讯跟维度，让你可以更轻易的去了解到底 Google 是怎么样阅读你网站里面的内容的。好，那就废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吧。那你可以现在看到是我们画面上有一个所谓的这个东西哦。那先前我们有聊过这个成效，那我们接下来聊一下这个网址审查的部分。那网址审查工具呢，其实就是上方的这个东西。当你把你的网址丢进去之后呢，你会看到一些 Google 怎么去了解你网页里面的内容，以及它怎么评断你网站现在的状态。好，那首先呢，你把这个东西丢进去之后呢，按下 Enter， 就是让它去建立索引资料，取得索引资料了。它正在去看说 Google 有没有为这个网页建立索引。那举个例子来说 ，OK， 你可以看到的是这一篇文章已经在 Google 上被建立索引了，所以它会告诉你说，网址在 Google 的服务中是查看已解锁网页。那我们可以看到一些更细的细节。那在这里呢，其实有蛮多重要资讯的。举个例子来说，这里有告诉你 sitemap 它来自于哪里，它是从哪里找到这个网页的，参照的网页，它这里提出是没有任何的参照网页，它并没有找到任何参照网页哦，所以它可能是透过你的 sitemap 或什么地方来找到的。那上次的检索时间，它是使用什么的代理程式？这里有没有看到？Google Bot 电脑检索器，这里的电脑是指 desktop， 也就是说，现在我的网站呢是被 Google 的 desktop 的爬虫所爬到的。那这个事情是蛮重要的一件事。Google 在明年会推出所谓的 Mobile First Indexing， 也就是行动内容网页优先这件事情。那它会修正大量的这个比例，去 Google 的 Bot 是如何去阅读你的内容的。那据 Google 先前的分享，是有2/3的机会大概都是使用 mobile 的 bot 去做爬行，那会有1/3是使用 desktop 的 bot 去做爬行。那这些呢，都是 Google 所提供的一些资讯。有兴趣的人可以到 Google 的 YouTube 频道 Webmaster Tool 那边去看一下，现在应该叫 Webmaster Channel， 对，可以去那边看一下。那这边呢还会告诉你说，它是否被允许检索截取状态是否是成功啊，是否有编入索引式，以及宣告的标准网址，这个标准网址就是所谓的 canonical。那这个东西呢是相当重要的，也就是说你的这个网页到底 Google 是用什么网址去决定说它要去 index 哪一个部分，其实它都是使用这个网址去做，所以这个是蛮重要的一个环节。那如果你想了解 Google 怎么样检测你的网页的话，它是怎么评断这个东西，那就这边可以看一下。那对于在一些很特殊的情况，举个例子来说，你家的网页是用 separate URL 的方式做处理，这里我所说的 separate URL 指的是 mobile 跟 desktop 这两个版本。如果你是用这个方式去做处理的话，那基本上来说，自然会Google 在这边呢也会做出相对应的反应。那怎么说呢？比如说你如果发现了就是你丢捉鸡的网址，但是使用者宣告的标准网址你可以看到是捉鸡的，但是你却发现了就是 Google 所选的标准网址是另外一个有手机的，那很可能就是出了一点问题哦。所以总的来说呢，你可以在这里去了解到 Google 到底是选哪一个网址，还有你的 canonical 有没有宣告正确，这里 Google 都会告诉你。那当然还有 AMP 或者网站其他搜寻框等等。然后当你都完成之后呢，你可能会想到说，我最近有对网页做了变更，我要做提交，那你就可以按这个测试线上网址。那按下测试线上网址之后呢，你就可以去看一下 Google 现在马上帮你爬一次，它呈现的结果是怎么样啦。好，那我们要稍等它一下，因为这段时间其实都会等蛮久的。对，这也是为什么大家说，这个版本的 Search Console 有一些让人难用的地方。对，因为 Google 要模拟这个过程，确实需要一点时间，它都需要1到2分钟的时间哦。那有时候它也不能提交太多次。我印象中，如果你提交大概30次，大概就会坏掉，就是说他会跟你说您提交太多次了，所以这段时间你无法再提交，你可能要等几个小时，所以要稍微留意一下你提交几次哦。那基本上来讲，整个网址审查工具最大的特色、最大的好处是，你可以用第一件事情，你可以用这个工具去检测现在 Google 在提供在 Google Search 上面的服务大概是怎么样。那它大概有没有去读到正确的内容，以及是它所爬行到的资讯，你网页的资讯大概有哪一些，都会显示在这个网址审查工具里面，我们刚刚所看到的涵盖范围。那
如果你今天想要立即性的去为你的网页做一些更新，那你就可以使用我们现在画面上所看到的正在测试线上网址，那让 Google 去了解到你现在已经提出一个更新了。那你可能会好奇，那多快它会把这个更新推广到这个Google Search 服务上呢？答案是不一定。你很可能你的网站流量大，或者是你网站有什么特殊的情况，那 Google 呢很可能就会延后。那有时候 Googlebot 爬行呢也会受到一些影响，是说他们自己在 Google 服务端那边也会出现一些问题。所以基本上来讲，有时快有时慢，有时是立即的，有时候等很久。所以全看 Google 这边怎么 handle 这件事情。那 Google 基本上没有说一个太明显的说明了，对。那现在看到我们画面上的是，你看 Google 这边说了，如果你今天有问题，你看，假设我现在网址要对 Google 做网址里面的内容要做一些更新，要重新提交给 Google。我做了这个测试完之后，即时测试，你看到的事情是，我的网页上面写什么呢？可以为这个网址建立索引，但是仍有一些问题。那这个地方呢，我们就可以来了解一下问题是什么。OK， 那这里，如果你点下了解详情的话呢，Google 就会带你去看到这个更多的细节，还有就是 URL Inspect Tool 它怎么一些报错的情况是在讲什么。那当然你也可以不用那么复杂，我们可以先检查下面。举个例子来说，当 Google 选择为这个网址建立索引后，并选为标准网址后，这个网址就能显示在 Google 搜寻结果中。但因为出现一些问题，所以不适用所有强化项目。OK， 但他很可能是在说，他在说的事情很可能是其他的部分哦。举例来说，你可能有用了所谓的 structured data， 结果有一些问题报错了。OK， 那你看到这边基本上来讲，系统只会为符合特定条件的网址建立索引。那这个特定条件也是蛮明确的 ，Google 也有讲哪一些特定条件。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它所谓的特定条件是哪一些东西哦。你看，那这里有写到一些特定条件，举例来说，没有被 block 的，或者是基本上来讲就是你有被 index， 但你最近没有被 block 的。那 block 是说你可能用其他种方式，或者是你有下了新的标签来确保是 Google 不会建立索引这件事情。那这边都有写到，那你可以到时候再在上来这边看。那另外一个比较重要的是，你有正确的 canonical URL。那 canonical URL 就是我们刚刚说的标准网址。那这个标准网址宣告之后有什么好处？就是比如说你有带有一些参数的网址有很多嘛，同一个网址带不同参数，这个为了不让 Google 去误会里面的内容，或者是误会检测到错误的索引网址，所以它会要你去宣告这个 canonical。那现在呢，最大的问题是下面这个网页不适用所有行动装置浏览这件事情，很可能有一些问题啦。对，那总的来说，大致上来讲，你可以看到就是这是 Google 所检索的一个情况。那这里呢也会有一些相对应的报错。好，那最后呢，我们要来看一下的事情，那到底 Google 看到了什么？你可以点选这个之后就看到，就是 Google 实际上爬行的内容。那这是它读到的内容。那还有萤幕截图，我们可以来看一下。OK， 其实你可以看到的是 Google 在萤幕截图上来讲，对它有一些状况，所以它最后呈现是这样的内容。所以啦，这个地方就是可能你要留意了。如果你发现好几次 Google 都读到这个内容的话，表示说你的网站可能在 Google 在做 render 的过程中有一些问题，所以它可能无法正确去解析里面的内容。那你可能就要留意这件事情。那发生这个问题的状况可能有很多。那当然，你说那这样子是不是表示 Google 不了解我的内容？你可以说，对它 Google 确实有一些不了解，但并不全然哦。所以它不完全是这个样子。那但是说，你会意识到一件事情是，确实 Google 在阅读你的内容可能有一些的问题，但它可能不至于直接让你的排名造成影响。当然是这样子的解释啦。那总的来说，你可以多试几次，看看会不会看到就是正常的画面。如果你发现是很多次之后都还是没有，那可能就有一些问题。那像是如果你网站上有一些 pop up， 然后Google 很可能读到最后render出来就是那个 pop up 显示的画面，那它其实没有读到后面的内容，那这个也会对 Google 产生一些影响。比如说它根本没看到你 pop up 之后面，也就是你网页里面正常显示的文字，这个都是蛮严重的一些问题，很可能都会影响到你的Google 如何去阅读你的内容哦。那总的来说呢，以上呢就是这个 URL Inspect Tool 的一些简单的说明。如果你对于这方面的内容很有兴趣的话，提醒你，我们在我们这个最新一期的第6期学习计划里面也有这方面的内容，所以欢迎大家来做这个了解。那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呢，还可以就是帮我们分享、按赞，或者是跟我们分享更多有关有趣这个有关 SEO 或者是有关 Search Console 相关的资讯，在我们的影片下方，那也可以帮助到其他人哦。好，以上是我们今天的内容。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见。好，拜拜。